朋友，请把这段话听进心里。我们把你家厨房角落里那个日夜作响、散发着丝丝凉气的冰箱，不再看作是一台冷冰冰的电器，而是看作一位穿着白色或银色铠甲，性格极其高冷、不苟言笑的冷面管家。这位管家手里握着全家人的饭碗，肚子里装着维持生命的粮食。他虽然沈默寡言，从不抱怨，但他却是家里最势利、最讲究原则的财神爷。如果你对他好，把他喂得饱饱的，让他前前静静、体体面面，他就会在深夜里悄悄打开他那冰冷的库门，对住你家的客厅吐出源源不断的金气，让你的银行卡数字蹭蹭往上涨。可是，如果你冷落了他，让他肚子空空，或者是让他浑身沾满了油污和灰尘，这位冷面管家就会生气，他会锁住财库的大门，甚至会从肚子里释放出肉眼看不见的穷气，慢慢侵蚀你家原本就不多的福报。特别是对于这5个生肖的朋友来说，这位冷面管家就是你们命中的活财库，你们的磁场与他有着天然的感应。只要你在他的头顶上轻轻放上这么一样东西，就像是给这位管家戴上了一顶加冕的皇冠，或者是递上了一把开启金库的钥匙，他就会立刻召唤5路财神爷，把东南西北中的财气统统搬到你家里来。这不是迷信，这是老祖宗传下来的环境能量学，是关于敬畏与感恩的生存智慧。今天这支影片就要为你揭开这个关于冰箱与横财的终极秘密。听懂了，你就能把这台家用电器变成聚宝盆，让财气挡都挡不住。听不懂，你可能守着金山要饭吃，白白错过了改写命运的最佳时机。这支影片是一份关于居家风水实操、生肖改运秘法与财富能量启动的深度报告，也是一份送给所有渴望家庭富足、衣食无忧的朋友们的旺运真经。在我们正式解读这份天机之前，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这里，或者还没有关注我们，请务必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并打开小铃铛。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财富的风向就像厨房里的烟火气，瞬息万变。你需要一个懂行的引路人，帮你随时调整家里的气场，避开那些看不见的漏财坑。你需要一个持续不断的能量源，在你对生活感到迷茫的时候，告诉你该往哪个方向努力。当你关注了这样一个专注于运势分析、传递生命智慧的频道，你就是在为自己建立一个强大的好运磁场。你是在向宇宙宣示：我重视我的家，我珍视我的财库，我值得拥有最丰盛的生活。我们这里是一个汇聚灵气与富贵的地方。我不希望在财运降临的关键时刻，你因为一个小小的冰箱摆放错误而把财神爷拒之门外。同时，我也邀请大家做一个充满仪式感的动作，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宣言。你可以写财库饱满、富贵绵长，也可以写5路接财、家肥屋润。语言是有灵性的，文字是有法力的。当你写下这些吉祥的话语时，你就是在给那位冷面管家发送加薪的信号，告诉他：我家已经准备好了，请赐予我们更多的财富吧。让我们一起
把这份强大的念力汇聚起来，开启属于我们人生的富足时代。在深入剖析这5个被冰箱财库点名的生肖之前，我们必须先来深刻理解一下，为什么冰箱在现代风水学中拥有如此崇高的地位，以及为什么我们称之为火财库。在东方古老的环境哲学中，讲究民以食为天。古代没有冰箱，那时候的财库是米缸，是粮仓。粮食就是钱，粮食就是命。一个家庭如果米缸常满，就代表这个家底子厚，抗风险能力强。随着时代的变迁，冰箱取代了米缸，成为了储存食物的核心容器。它不仅仅是一个保鲜的工具，它五行属金，外壳金属，制冷机械，又属水，低温，液体流动，金水相生，这在风水上就是生生不息的财源。更重要的是，冰箱是动的，它每天被打开关闭，里面的食物在不断的消耗和补充，这叫流水财。相比于保险柜那种锁着不动的死财库，冰箱代表的是你手头的现金流，是你日常生活的富足程度。一个满满当当、前景整洁的冰箱，象征着这个家庭衣食无忧，气场流动顺畅；而一个空空如也、异味扑鼻的冰箱，则象征住这个家庭入不敷出，气场停滞。对于这5个生肖来说，你们的命理特质决定了你们对这种金水相生的能量场最为敏感。只要稍微在冰箱上做一点文章，就能起到4两拨千斤的效果，撬动巨大的财运。第1个生肖，属鼠的朋友，你们对应地支子水。子水是流动的，是智慧的，也是极具渗透力的。属鼠人天生就对钱财有着敏锐的嗅觉，你们善于积累，善于发现机会，但是子水有时候过于流动，导致你们容易花钱大手大脚，或者财来财去留不住。冰箱五行属金水，对于属鼠人来说，这就是你们的本命财库。但是水太旺则泛滥，你们需要的是稳。所以对于属鼠人来说，老祖宗传下来的秘法是，一定要在冰箱的顶部摆放一盆土培的绿植。注意，必须是土培的，不能是水培的。为什么？因为土能克水，土能筑堤。这盆绿植就像是给你们的财库修了一道坚固的堤坝，它能把你们那过于活跃的消费欲望压住，把流进来的财气锁住。而且植物能泄水之秀气，代表住你们的财富能够生根发芽，转化为实实在在的资产。当你在冰箱上放一盆绿萝或者发财树时，你是在告诉那位冷面管家，我要把钱存下来，我要让财富生长。这种稳定的能量会让属鼠人在投资理财时更加冷静，不再冲动，从而守住大财。第2个生肖，属龙的朋友，你们对应地支辰土。辰土是水库，是能够容纳万物的湿土。属龙人天生贵气，有大格局，不屑于赚小钱。但是水库如果没有源头活水，就容易变成一潭死水。冰箱作为家里的金水之源，正是属龙人最需要的能量补充站。对于属龙人来说，
你们需要的是引动。你们的财库很大，但需要一把钥匙来打开，所以秘法是在冰箱的顶部或侧面摆放或悬挂一个金属的铃铛或者铜葫芦，金属的声音是清脆的。五行属金，金能生水，也能泄土。当铃铛偶尔发出声响，或者铜葫芦静静地立在那里时，它就是在唤醒沈睡的水库，这叫金石之音，震动财源。对于属龙人来说，这个摆件能极大地提升你们的偏财运。你会发现，放了这个东西之后，原本停滞的项目开始运转了，原本欠款的人突然还钱了，那些意想不到的合作机会主动找上门来了。这是因为冰箱的活水能量被金属引导进了你的命库，让你的财运像龙一样腾飞。第三个生肖，属蛇的朋友，你们对应地支巳火。巳火是变幻莫测的火，也是文明之火。属蛇人聪明、敏感、直觉力强，但有时候容易多疑，缺乏安全感。在五行中，火是克金的，冰箱属金，如果不加调理，属蛇人容易和家里的财气打架，表现为赚钱辛苦，或者因为求财而伤身。对于属蛇人来说，你们需要的是调和，你们需要一个中间人来化解火金相克的矛盾，把它变成火炼真金的富贵局。所以秘法是在冰箱的顶部铺一块黄色或咖啡色的布帘。黄色属土，火生土，土生金，这块小小的布帘就是能量的转化器，它把属蛇人身上那股焦躁的火气转化为生养万物的土气，然后再去滋养冰箱这个金财库。这叫贪生旺克，化敌为友。当你铺上这块布帘时，你会感觉到家里的气氛变柔和了，你不再那么焦虑了，赚钱变得轻松了。财神爷看到你懂得了通关的智慧，自然会愿意把钱袋子交给你。这对于属蛇人的晚年运势尤为重要，意味着不仅有钱，还有健康的身体去享受。第四个生肖，属鸡的朋友，你们对应地支酉金。酉金是纯粹的金，是珠宝之金。属鸡人精明强干，善于理财，眼里容不得沙子。你们和冰箱的五行是比旺的关系，金见金，这叫帮身运。但是金太旺则容易折，容易发生口舌是非，或者因为太过计较而错失大财。对于属鸡人来说，你们需要的是聚气，你们需要把散落在外面的小钱聚集成一块大金砖。所以秘法是在冰箱的顶部摆放一个陶瓷的聚宝盆或者空的米缸，象征性的小型摆件。陶瓷属土，土生金，这个聚宝盆就是你们的财富收集器。冰箱散发出来的金水之气会被这个聚宝盆牢牢吸住，这对于属鸡人来说是一种强烈的心理暗示。我的财富是有归宿的，是越积越多的。你会发现，摆了这个物件之后，你的人缘变好了，说话不再那么冲了，身边的贵人多了，那些零零散散的赚钱机会开始慢慢汇聚成一个大的事业。这就是土金相生，富贵满堂的格局。第五个生肖，
属猴的朋友，你们对应地支申金，申金是刚硬的金，是兵器之金，也是传送之神。属猴人聪明伶俐，好动，喜欢新鲜事物，但往往缺乏长性，赚得快，花得也快。你们和冰箱的关系，就像是孙悟空遇到了定海神针，既能用它，也容易被它压住。对于属猴人来说，你们需要的是灵动中的稳定。你们不能完全锁住，但也需要一个定盘星。所以，秘法是，在冰箱的顶部摆放一颗圆形的天然石头或者水晶球，白水晶或黄水晶。石头代表大地的力量，是神稳的，圆形象征圆满和转动。这个摆件既能压住属猴人的浮躁，又能配合属猴人的灵活。它就像是给冰箱这个财库加了一个导航仪，它能帮助属猴人在复杂的市场环境中精准地找到赚钱的门路，同时又能守住底线，不至于因为贪婪而翻船。对于属猴人来说，这颗石头就是你们的靠山，有了它，你们在求财的路上会走得更稳、更远。各位朋友，以上这5个生肖，鼠、龙、蛇、鸡、猴，你们是这套冰箱催财法的最大受益者。但是，无论你是哪个生肖，关于冰箱的使用和摆放，还有3条铁律，是所有人都必须遵守的。这也是那位冷面管家的底线。触犯了，再好的摆件也救不了你。第1条铁律：冰箱即空。这是我开头就强调的，冰箱是活财库，空冰箱就等于空钱包。很多老人家省吃俭用，舍不得买东西，冰箱常年空荡荡的，或者只放几瓶酱豆腐，这在风水上是大忌。这叫库内无粮，心中慌张。冰箱空，意味着你的气场是匮乏的，匮乏吸引匮乏，贫穷吸引贫穷。从今天开始，不管你有钱没钱，一定要把冰箱填满，哪怕是用装满水的瓶子，或者是便宜的蔬菜，也要把它填得满满当当。当然，最好的填充物是鸡蛋、牛奶、水果和优质的肉类，这些食物代表着丰盛和富足。当你打开冰箱，看到琳琅满目的食物时，你的潜意识会收到一个信号：我是富有的，我是被生活善待的。这种富足感就是吸引财富的最强磁场。财神爷喜欢去那些富足的家庭，因为那里有他的容身之地。第2条铁律：冰箱即脏。这一点怎么强调都不为过。很多人的冰箱外面看着挺干净，打开一看，里面汤汤水水流得到处都是，烂菜叶子粘在角落里，还有一股难闻的怪味，这叫财库蒙尘。你想想，如果你是财神爷，你愿意住进一个充满异味的垃圾堆吗？污秽之气是财气的死敌。冰箱里的过期食物代表着过去的霉运和腐败的能量，如果不清理，它们会污染新鲜的食物，也会污染新进来的运气。请务必养成定期清理冰箱的习惯，每周1次小清理，每月1次大扫除。用前净的抹布沾点白醋或酒精，把冰箱里里外外擦得锃亮。在擦拭的时候，
心里要默念：擦去穷气，擦去霉气，迎来财气，迎来喜气。这不仅仅是劳动，这是一场净化仪式。当你的冰箱前进到发光时，你的财运也会跟住发光。第3条铁律：冰箱即冲。这是指冰箱的摆放位置。冰箱的门千万不能正对住入户大门，也不能正对住厨房的炉灶。对住大门叫财库外露，别人一进门就看到你家吃什么，这代表你的财富守不住，容易被人借钱不还，或者遭遇盗窃。对住炉灶叫水火相冲，冰箱属水，炉灶属火，两者相对，气场打架，这会导致家里的夫妻容易吵架，因为一点小事就炸毛。更严重的是，会影响女主人的健康，容易有肠胃或心脏方面的问题。如果你的冰箱不幸中招了，怎么办？移位置是最好的。如果移不动，就在冰箱和炉灶或大门之间挂一道门帘，或者放一盆高大的绿植来遮挡，人为的制造一个屏障，让气流有个回旋的余地。亲爱的朋友，风水不是迷信，风水是环境心理学，是磁场能量学。我们对待冰箱的态度，其实折射出的是我们对待生活的态度。一个热爱生活、重视家庭的人，他的冰箱一定是丰富的、整洁的。一个敷衍生活、内心匮乏的人，他的冰箱一定是杂乱的、空虚的。我们通过调整冰箱上的摆件，通过清理冰箱的卫生，其实是在调整我们的心态，是在整理我们的内心秩序。当你每天看到那个生机勃勃的绿植，看到那个稳稳当当的葫芦，看到那块前进温馨的布帘时，你的内心会充满希望，你会觉得生活是有奔头的。这种积极的心态会转化为你工作时的热情，转化为你待人接物时的和气，这才是财气挡都挡不住的真正原因。所谓的运气，不过是准备好了的人刚好碰上了机会，而这些风水布局就是帮你时刻准备住的提醒器。我也知道很多老人家舍不得花钱买贵重的摆件，或者觉得麻烦，其实不在于贵贱，而在于心意。那个石头哪怕是河边捡来的，只要你洗乾净了，诚心诚意地放上去，它就有灵性。那块布帘哪怕是旧衣服改的，只要颜色对了，前进整洁，它就有法力。老祖宗传下来的秘法，传的是那份对天地万物的敬畏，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只要你心里有光，哪里都是财库。只要你热爱生活，什么时候都是吉时。我想对这5个生肖的朋友说，你们是被上天选中的幸运儿，你们的家里就有一个现成的聚宝盆，不要浪费了这份天赋，动动手，把家里的冰箱收拾一下，摆上那个属于你的幸运物。这不仅仅是为了钱，更是为了给自己一个心理暗示，我的好日子还在后头呢。当你把家里弄得舒舒服服、前前静静的时候，你会发现，儿女更爱回家吃饭了，孙子更爱围着你转了。这份天伦之乐，难道不是比金山银山更珍贵的横财吗？各位朋友，人生是一场修行，
我们无法改变出生的起点，但我们可以改变生活的环境，用一点点小小的改变，去撬动大大的福气。这就是智慧，这就是生活。最后，我想邀请大家一起来完成这个充满能量的仪式。这不仅仅是一个评论，这是一份与那位冷面管家，也就是你家的财神爷签订的契约，是一份对家庭富足的庄严承诺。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生肖，并写下这句终极祈福语：我是属鼠人，或你的生肖，财库已开，家肥屋润，富贵万年。当你写下这句话的时候，你就已经启动了内在的能量转化程序。这不是迷信，这是心理学上的自我暗示，也是玄学上的能量感应。你的这份信念会化作一道金色的光柱，直通天际，每一个字都是一块金砖，铺就你通往富足安康的晚年大道。愿你们的冰箱永远满满当当，愿你们的银行卡永远数字增长，愿这份来自老祖宗的智慧庇佑每一个善良的家庭，让你们的日子像那刚出锅的馒头，热气腾腾，蒸蒸日上。我是你们的老朋友，一位在红尘中修行的说书人，也是你们居家风水的参谋长。我会一直在这里为你们祈福，为你们加油。愿你看完这支影片，立刻起身去看看家里的冰箱，把它擦亮，把它填满。加油，所有热爱生活的朋友们，我们下期影片不见不散。